为什么说今年是足坛最特殊的一年？因为诸神还没退役，新王还未登基，冠希还未在亚军榜夺得第一，而新生代战神却已经火热来袭。虽然你已经年薪过亿，忙得根本没有时间看球，但还是要看看今年的足坛将有哪些精彩看点。今年有足坛100亿补贴，如果你错过了14年德国对巴西的7-1，那就不要错过今年的巴西对阵海地、德国对阵库拉索、西班牙对阵佛得角、阿根廷对阵约旦。只要有一个爆冷，你就能成为人生赢家，赢取雷赛。今年有姆巴佩大战哈兰德，世界第一人对战世界第一吃人。虽然法国更强，但哈兰德会让他们用脸体验一下什么叫做马德堡半球实验。如果哈兰德输了，那看台上的法国小孩不会消失，但会被哈兰德消化。今年有法国金球之争，登贝莱已经正式告知姆总，必须要参与更多的防守，就看姆巴佩听不听金球先生的。不得不说，登贝莱是真的精，姆总防守参与多了，进攻火力就会下降，那登子开火权就更多了，金球奖可能又成他的了。今年有马宁亮相世界足坛，众所周知，马宁出差只带3个行李箱，一个装黄牌，另一个装红牌，还有一个装的是给韦世豪的红牌，可惜世豪没有去。但马宁可能成为足坛最硬气的裁判，因为他不怕被人报复身后的国家队，因为身后没有，根本无法被选中。今年还有各国太太团争奇斗艳，葡萄牙有诺昂内维斯的初恋脸女友，德国有哈弗茨的清纯系女友，韩国有李刚仁的财团千金女友，日本也有很多老师。这样一来，库瓦总往看台上瞄，就很难认真踢球了。今年我们有望迎来人类历史上收视率最高的比赛——梅罗终极对决，这堪称第3次世界口水大战。如果平台把弹幕关了，可以直接获得诺贝尔和平奖。但梅西有得力干将菲利克斯 ，C 罗却没了得力帮手加纳乔，或许成为遗憾。今年还有美国队大战伊朗队，这里不仅没有假球，很可能连球也没有，也能踢90分钟。海豹突击队将提前热身，助力美国拿下比赛。如果伊朗赢了，能引爆全场；如果输了，就引爆全场。